拉新闻一五二一五二拉新闻，欢迎你收看今天8月25号的拉新闻，我是节目主持人周玉蔻。各位还记得吗？2015年马英九跟习近平在新加坡的香格里拉饭店见面，当时呢促成这个所谓世纪的会面的两个当事人，一个是张志军，一个就是夏立言呢。可是2015年，因为马英九在现场把所谓的一个中国原则的一中各表变成了一个中国，被习近平给这个吃豆腐吃光光之后呢，国民党在2016年不但失去政权，而且呢，他们在后来的选举当中呢，也一路往下滑。第一次夏立言跟张志军见面，碰到的是7年当中国民党的民调呢，持续的进入这个低盘。现在又出现了一个夏立言跟张志军见面的状况。据现场的余北辰将军告诉我们，这也是中国共产党的局，这个局呢让中国国民党上了一个大当。到底怎么回事？中国国民党的夏立言副主席到中国去跟张志军见面，结果张志军趁机痛骂台独，然后呢他们又赚到了什么？国民党又失去了什么呢？我们要跟各位进行分析。同时我们今天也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在金门外的大胆二胆这个所谓的中共无人机，它侵犯我们的军方的领域，那到底国防部应该有什么样的 SOP 的准则，今天要告诉大家，否则呢那个画面会让很多人觉得不胜唏嘘，而且需要检讨。今天我们也要郑重的来看这个问题，要如何的避免作为中共所谓认知作战，而且呢唱衰我们的中华民国国军的一个画面。此外当然我们还要讲两个地方的选举，其中桃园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昨天在节目里面告诉大家的是，赖副总统的办公室昨天郑重的驳斥了上报这位叫做蔡慧珍记者他所掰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呢简直是这个好像是如临现场一般，那事实上呢不是事实。赖副总统为什么要这样子忍无可忍来发表声明？背后有非常多的这个各位不知道的秘辛。结果今天呢我们要独家跟各位揭露的是，原来这一切都是郑宝清自导自演的吗？他自己呢对外宣称赖清德副总统呢支持他，然后呢由旁边的周边的人士来放出消息，制造这个假新闻。弄了半天呢，民进党中央呢8月16号 还发表了一个声明，昨天赖副总统的办公室呢驳斥了之后，那郑宝清这个脸要往哪里放？他所谓要脱党参选这件事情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是要跟民进党中央要筹码，还是要去勒索蓝营呢？也跟各位进行深入的讨论。当然今天很重要的重头戏就是宜兰县长林姿妙被起诉之后，那个地下县长被称为是这个幕后的宜兰县县长的林姿妙的女儿林忆莲，今天呢发表了2000字的声明，痛骂现在的民进党的宜兰县长参选人江聪渊。等一下我们要跟人在宜兰的江县长参选人来视讯连线，了解一下到底怎么回事。林姿妙他的那个起诉书里面所说的千奇百怪的故事，一个县长的公馆跟县长的办公室简直就变成了一个捞钱的这个大所在，到底这个县长是怎么回事呢？我们也跟各位进行讨论。桃园跟宜兰的选情会如何的变化，在2022年底将会是一个被关注的这个选战之所在。今天请到的来宾，首先为各位介绍民进党新北市选出来的立法委员苏巧慧。寇姐好，大家好。好，欢迎你。继续为各位介绍的是无党籍的台北市的市议员林亮君。寇姐好，大家好。好，他也要参与连任的选举嘛，对不对？好，继续为各位介绍的是民进党台南所选出来的立法委员陈廷飞。寇姐好，大家好。好，谢谢。好，余北辰将军。寇姐好，大家好。好，谢谢。我们要强调余将军是在桃园市那个选区选举嘛。桃园区。好，无党籍。无党籍。好，
资深媒体人陈彤好，寇姐好，大家好。好，继续为各位介绍的国民党的代表呢，是李德伟委员的办公室的主任林冠勋。寇姐好，大家平安。好，我们来看呢，夏立言跟张志军见面呢，2015年第一次哈，他们两个人哈，这个是签成了所谓马习会，可是呢，看起来国民党在上一次的马习会失去了所谓的一中各表，然后被习近平在2019年把它讲成了九二共识一个中国，一个中国台湾方案一国两制，对不对？失去了台湾人的支持。那现在夏立言去跟张志军见面，国民党宣传的是说夏立言有去跟张志军是表达对于中共军演的不满，然后是被张志军痛骂回去，然后呢夏立言有回嘴吗？我们来看最新的报道。2015年夏张会之后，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跟海协会长张志军再度碰面。国民党强调，夏立言有当面传达台湾民众对军演的不满与忧虑，还有农产品检验问题等等，却立刻被张志军打脸。他说，相关反制行动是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打击台独分裂和外来干涉的正义之举。还说，面对复杂形势，要坚定坚持九二共识，反对台独。就是要这样直接清楚地表达台湾民众对于中共军演的不满，这样才是真正务实而且有意义的沟通。因为他不是打击台独跟外来势力，他根本就在打击国民党。脚腕站瞎，但党内议员参与不及，军演打击的是国民党。而且夏立言才抗议完，中国又宣布8月26、27连两天在福建周边海域进行实弹射击演训，摆明给夏立言难看。你也没让他们军演和平的去结束，而是不断的再一次的军演，所以这看起来效果跟功效都不太明显，就不太彰显嘛。不要一直被吃了豆腐，然后被当成样板，然后回来之后还扣分，我觉得这是得不偿失的一场网络之行。夏张会连自家人都不买单，因为国民党本来保证不见官员，不谈政治。好，请教于将军，我记得你在节目里面就说过了，当时呢，中共点名要让夏立言去，然后呢，中国国民党宣称说我们不会跟国台办的相关的高官见面，结果发现原来他们去复制2015年马习会的场景，那到底夏立言赚到了什么？国民党这个被张志军这样子摸头见面，然后演出一场什么样的大戏？这当然，国民党也知道这次夏立言去，而且是在海峡这样子演习被胁迫的状况之下去，国民党知道一定失分，可是国民党是非去不可，不能不去，因为朱立伦在美国讲了一个九二共识就是没有共识，这共产党气疯了，国台办生气了，然后包含了这个海峡两岸张志军所管的中国海协会气死了，就跟所有台商讲，对不起，从今天开始不准你捐钱给中国国民党，不准捐。那以前是不能捐给民进党，不能捐给这个非亲共的政党都不行。那现在国民党都不准捐，因为你们主席说是没有共识啊。那怎么办？国民党朱立伦长这个当主席跟吴敦义不一样，吴敦义有12个好朋友，每个月借3000万，朱立伦是自己去凑，这钱哪里来？不就是台商吗？就台商啊。那当台商不能捐钱给台商，说我们愿意捐啊。啊，你要国台办点头啊，我们愿意支持国民党啊，但是呢，你要大陆这边点头啊，中国这边点头，那怎么办呢？夏立言去了，夏立言去了，不然选举完国民党就断炊了，就像2018一样，选举完之后，对不对？不知道谁当主席，所以2018国民党赢了这么多县市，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所有党工3个月没薪水啊，对，所以说朱立伦也怕啊，怕万一2022选举完之后薪水发不出来怎么办？因为他自己捅的娄子，自己到美国去捅娄，大嘴巴乱讲话。所以呢，夏立言勉为其难帮我去一下，而且夏立言有代表性。那去了以后，当然共产党为什么叫你去？极尽侮辱之所能嘛，我就侮辱你嘛。夏立言出来说：“哎，对不起哈，这个你要让我一点表达。如果你不让我表达的话，我回不了台湾了。现在台湾把我当成坏蛋啊，对不对？你老朋友啊，这张志军，我们都老朋友。2015年我们曾经对不对创作了一个马习会，然后回来之后，我们国民党丢了政权嘛。”你这次不能让我连老命都没有了，我回去会被人家当过街老鼠，人人喊打、欸。给我个机会，让我在那个会议里面稍微讲一下就好，一下就好。就说那个演习哈，伤害两岸的感情啊，可不可以不要演？就这么轻？我告诉你，可能我还觉得我讲的重了一点了。他可能是讲说，那个军演哈有点不好了，就不要了。
然后张志军马上就说：“好，给你讲喽，我跟你讲喽，够朋友了吧？对不对？我告诉你，这是正义的演习啊，这是打台独啊，这是哈对这个外来干预统一的势力当头棒喝啊，哈，这是我们坚持九二共识啊。”张志军讲这样这么激动，夏立言只有怎么办？说得好，反台独啊，说得好，九二共识啊，说得好，统一大业啊，就这样啊，就是演这种戏啊。国民党得分了吗？国民党开心了吗？对不对？况且你讲的那个轻轻拿起啊，悄悄放下，有录影吗？没有影片呢。哎，因为讲没有讲，谁知道？可至少马上你看，张志军不是官，那为什么是国台办发布新闻稿？对，而且还有国台办发布新闻稿，可说夏立言哈、啊、说传达台湾民众对于哈、啊、这个是他们这个大陆军方在台湾周边海域连日军演的不满与忧虑。对，你看国台办，还有国台办发稿，国台办就是要为什么夏立言讲嘛？你不让我讲，我回不去了。我至少让我讲一下。那可是呢，马上回头就给你来个九二共识，反台独，正义之举。哇，这个是让张志军有一个哈这个场景可以痛骂台独，然后我军演是为了捍卫正义，给了他一个张志军跟中共表现的舞台，一个舞台，合理化军演的一次机会。我不但是共产党骂，国共一起骂台湾2300万人，所以我觉得那时候夏立言只要讲一句话，国民党就有救了。我请问你的台独定义是什么？张先生，老朋友，请问台独的定义是什么？我坚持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算不算台独？你只要问这句话就好。如果张志军说不算，那是九二共识一中各表允许的中华民国，我们允许它存在。你这样讲，拍拍手，我告诉你，张志军他问了这句话就回不来了啊！不是回不来，是一定回不来。对啊，对，他只要讲这句话就跟蔺相如一样，人在必在，人不在必不在，就回不来。可是夏立言心想，我都快退休了，别闹了，好不好？我只是奉命过来，把意思带到，让大家可以捐款，老命没有了还得了啊！所以他打死不会讲，他绝对不会说，他甚至连中华民国四个字，我认为都不会讲，因为九二共识里面就是没有中华民国。九二共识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对中国来讲啊，唯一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国民党到了大陆，赶快讲唯一中华民国，因为中华民国你只要讲出来，就变成俞北辰了，你知道吗？叫做华独啊，叫做华独。所以他在讲反台独，在讲九二共识，在讲正义之举的时候，我告诉你是包含了2300万人全部。所以那些骑墙派、那些红统派的人，千万不要认为说，哎呀，张志军讲了这个。演习不是打你的啦，你是统一的哈，你发你一人一个乖宝宝贴纸贴在脑袋上，红统派，然后那个贴纸还有 GPS 定位哈，中国的东风飞弹飞过来，红统转弯，对不对？哦呦，红统转弯不会打你的，那不是打你的，那是打坏人的，台独是坏人，反分裂的是坏人，反统一的是坏人，你红统的没事。我告诉你，如果你是白痴，你是笨蛋，你就继续信了、啊，同岛一命就这么大。你家旁边住的俞北辰东西打到我了，你会没事，对不对？你是钢铁人，你会飞？不可能。所以这张志军去就这么明显，就是第一个就是准备接受侮辱的啦。因为不侮辱，共产党怎么吞得下朱立伦说没有共识的共识？这口气他怎么吞得下去？那朱立伦这个限于子弹的问题嘛。你如果台商不捐钱，台湾有人会捐钱给国民党吗？台湾有人会捐钱给国民党吗？台湾所有爱台湾的企业会捐给国民党吗？如果捐得到，他就不会到台商那边去要钱了。所以说他不是去募款，他是去把那个银根抽回来，因为共产党抽银根了，你没钱了。朱立伦乱讲话，所以你组织乱讲话，你的副主席要怪我羞辱一下，就是这样。所以没有好处，看是国民党不能不被羞辱，不被羞辱就灭党了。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啊，臭米也是米啊，就是如此啊。对，所以你说张志军怎么羞辱夏立言的？这就是老朋友哦，这叫老朋友哦，羞辱兼打脸哦，然后还告诉你说，哎，快走不送，为什么？马上就演习啦，你人还没有走哎，中国就演习了，距离新竹多少？140公里哎，你夏立言说，哎，老朋友啊，等我走了再演行不行啊？哎，我还在哎，我还在，你怎么就演习了呢？所以你去是止戈的吗？你是去和平的吗？还是你去是受辱的？从来没有一个谈判家，从来没有一个和平使者，到了敌营之后还没有离开。人家说所有事情你要有个结果嘛，还没走就演习了，这是怎么样？这夏立言你去到底完成了什么？张志军给了你什么？就两个字，羞辱，无限的羞辱。所以带回来之后，我觉得哈，国民党所有想要翻过，我不是红统的人，
赶快去接夏立言到这个桃园机场去丢鸡蛋。哎，对，你不要等到激进党去抗议，你不要等到民进党去抗议，国民党有血气的这些要从政的这些年轻的党员，赶快去，赶快去，否则国民党会被夏立言会被朱立伦害死。你即使哈，你有再多再多的钱，你赢不回民意；你有再多再多的钱，你找不回来国民党爱台湾的价值。你讲再多都没有用。